Ignore，不理，忽视。正走在街上，突然遇到了很久以前有劲的同学。这时候，少侠，你是选择打招呼，还是 Ignore 直接无视呢？我们先学 Ignore 的来源。这个词来自拉丁语，原意是 not to know，不知道，后来才被赋予不理、忽视及驳回等意。话说前几天，展护卫可是偶遇了当年表白过的女神，但她根本就没搭理我，这可让我的玻璃心碎成渣渣了。 I was deeply hurt by the way she just ignored me.